我们的口号是什么？乡亲们？疯狂吗？对，这两位高手其实早都按耐不住了，想钓鱼。今天终于有时间来陪他们钓一下鱼。今天走了好远，这个地方还是我们之前来露营的地方，只不过我们现在在入口的地方。这个地方环境已经是很好了。现在有没有信心，乡亲们？有没有口？有。我看你都准备开口了，开口吧，我们先开口吧，来，我给你打开好吧。今天的干粮备的是挺足的，像我们一个书包里面都是吃的，都是他自己从家里面背过来的。你为了开口，你也是拼了。好，谢谢。嚯，这么大一条马口。给虎在哪？这我还在调漂啊。我拿，掉到海里去。没事，没关系。再钓。又开始拿东西了，你还要不要钓鱼啊？耶，小伙子，来了桃花鱼！哎呦，又掉了！小伙子，你还想跑啊？今天可不能跑，今天我们是要搞晚餐的。放了鱼后啊，放那里。又掉了。没事，继续钓。哎呀，我真拍断了大腿。不钓鱼的话，我们就没有早餐吃了。对呀。是晚餐。下午我们下午要搞鱼日，看到没有？小羊，这个放稳了啊！对，这一下终于安全入户了。卡在那呢。它自己要弹下去的。双飞！哇，2条！哇，好大！哇，你这个，双飞！你这一搞就是大家伙啊！小羊啊，这太大了吧？这条真大。还这么点小吃。你看，又来一条鱼。那你今天还是空军怎么办？啊，好尴尬是吧？没关系。加油！来了，终于来了一个。轻点。刚才来这里打了一个窝，现在试探一下。小伙子来了，还是小羊。小羊，有没有大的？来了啊！哇，都是这种，这种太小了，还是小的。大的它谨慎一点，很明显，大的一丢下去，大的就往旁边跑，然后小的它就围过来了。再给它一次机会，来吧，还是小的，继续换。有鱼，但是不咬，继续换。还有这种小杨锅鱼，有鱼啦！看一下我们今天搞了多少鱼货来。看一下，今天还是以这个杨锅鱼居多。对。然后马可都跑了，几条大的都跑了。现在这么几条，我们就把它煎了，好吧？这条最大的，我钓的，看一下，这么大。可以。饿了没有？饿了。饿了。你都吃了这么多，你还饿啊？我还是有点饿。好，那我们马上搞吃的啊。开
始弄吃的喽。今天你先休息一下吧，你最近5.20快到了嘛，今天就先陪你过个节。你接着，让我来。可以啊，看你的啦。真香。我们俩一起给妈妈送礼物，好吧？好，好，你送你母亲节的礼物啊，好。我送我5.20的礼物。妈妈，母亲节快乐！给你送这个花。哇，谢谢你，这也太好看了吧！提前祝你5.20快乐！今天是双倍快乐，节日快乐！谢谢你们，这也太漂亮了吧！是什么呀？这是我们老朋友西木园家的限定玫瑰情书礼盒。最近5.20到了，肯定有小伙子不知道送女人什么礼物了吧？这套可是我精挑细选、高颜值又实用的。看这外观就像一个情书信封，颜色粉嫩高级，上面还有一朵玫瑰。打开看看吧。哇，是西木园的明星山茶花系列啊！我看好多人都在用。他们这系列可是登顶多榜 top 的，一套就能做到温和清洁加保湿修护，解决你日常全部的护肤需求。夏天来了，晒完太阳有时脸很红，它就可以帮你舒缓皮肤，而且水乳都是很好的吸收质地，让皮肤越用越细腻。同时还拥有5大敏肌专利，不管什么肤质都能放心使用。滑滑嫩嫩的，确实不错。这套兼顾美貌与实用的节日礼盒，各位单纯直白的钓鱼佬们，是时候展现你们暖男魅力的时刻了。毕竟先把女神照顾好了，我们才有无限的狂拉和报复的机会啊！然后评论区有置顶的大优惠券，到手仅需300出头，性价比高，而且过敏包退。还在纠结5.20送礼的兄弟们，可以出手了！下面条，哎。看着都饿了。你吃得完吗？吃得完啊？多分一点好吗？你慢慢吃，不着急，我们不抢你的。你不要看一下我，你爸又看一下我。来，这锅鱼，这个鱼可是好吃的。你刚才没钓到鱼啊？没有，那也可以吃啊，吃一个小小的试一下，好吧？小思源才喜欢吃。上心妍才喜欢吃鱼是吧？这个小小的是你的，来，吃个尾巴，来嘛，来嘛。你吃的太饱，待会儿走个动路不？不是，干杯！啊，香吗？香。这个大的估计我钓的给你吃。这个大的其实还没有小鱼好吃，因为大的它煎不透，不过它里面肉是嫩的。大的没有小鱼好吃。大的是谁钓的？你呀？看看，这里面肉是嫩的。我现在吃的饱饱的呢。现在吃的饱饱的啦。今天看来是饿了，必须要带你来山里面拉练一下，你才知道饿。在家里面肯定是吃不下去的。你去散散步啊，遛遛弯。那我把你这个面条吃了啊。好。先吃3步啊。好啊。我又拿起来。看干干净净，回家。回家，干干净净。